这不是两天没发视频了。昨天大壮中午下午回来的呗，下午回来之后就去医院了。一去医院，我老婆婆那都好几天没在那块了，没有人儿。哎，这大壮从昨天去就开始忙活。那夏天热呀，我老公又不能下床又啥的，去了之后就整水，又给我老公擦，给我老公公擦擦身子。然后又收拾收拾，然后呢又问问大夫什么病情啊，又唠唠乱七八糟的。这昨天忙活都一天，晚上照样几点回来？晚上回来都8点多才回来。这今天又去了，昨天我听大壮回来说咋的呢？说大夫要跟家属唠一下的，就是化疗的问题。化疗之前得做一个基因检测，说有2000多的，还有7000-8000的。然后呢，就说找家属，找家属呢，我老婆婆不是没了吗？丢了。完了，这赵壮回来了，问赵壮做哪个？完，赵壮说等我回家查查，商量商量。我也不知道具体做哪个了，让他自己跟大夫说研究研究吧。然后我老公公这不是还插着尿管和钢管呢吧？得回不能吃饭和不下地。这要是又得吃饭，然后又得上厕所、下地啥的，那。他都自己下不来，我老婆婆也没给呢。你说谁扶他一把，谁周他一把呀？哎，你说这人咋这样式的呢？你说你自己老头有病了，你说你往这儿跑，往那儿跑，往这儿颠去吧，往那儿颠去，你再待不住，你不也得待吗？你伺候别人去了那是啊。哎，我老公说自己给那块躺了几天，寻思说，我真是的，我好了，我就不能跟他过了，真是就我老婆婆这样人，你不愧我老公公，就是说好几次就提，好，我老公公都说2次了，也不3次了，说不跟他过了，要跟他离婚，就这样人不愧要跟他离婚。你说用着你的时候，你都不往出露，你就想着啊，我挣钱你花，然后呢，我有病的时候你待你都待不住，你说人家还跟你过得啥劲呢？一点也不知冷，一点也不知热，哎，无语了。大壮今天早上反正又起早去了，因为大夫说今天可以把那个尿管啊、钢管啥的那些东西拔了，拔了之后让赵壮给他扶起来，然后领他溜达溜达走一走。要是能溜达能走，然后吃啊，然后能自己排便自己排尿没啥事儿，然后过一段时间观察观察，可能就是让他回家待一阵儿，然后养一养再回来化疗啥的就行。等一会儿大壮回来详细问问吧。也不知道我老婆婆今天回没回去呢，这人真是没整。那个夹子是拍，那夹子是夹啥的？干啥去啊？你找啥呢？啊，夹妈妈头发呀？你找啥呢？你告诉妈你找啥呢？哎呀，那个都可埋汰了，他玩那玩意儿，脏不脏？埋不埋？上厕哎所呀，这家伙他爸一进屋就抱上了。你先说，你下地吧。不行。你妈妈抱吧。爸爸。爸爸抱啊！你爸想爸爸了？哎呦我天！这家，你说你这两天没给家，昨天你回来8点多了，我儿子跟他能玩一会儿啊，完了就睡觉了。完了，今天早上我儿没等睁眼睛呢，他爸又走了。哎，这给我儿子那啥的，你想爸爸了？那你下地吧，下吧。不像，就爸爸抱。哎呀，书包拿回来了。落那会儿。那昨天着急走，落那儿了。哎呦，咋样了，爸？还行，今天扶他下地的溜达一会儿。啊，能下来走了？能，他那管啥全拆了，没啥玩意儿。呀，那挺好哈。大夫说，哎呀，终于伸到耳朵。大夫说那个，说你下来走走。我看啥样？是啊，还走还走不停了，搁那块儿，灵不灵？下地，那妈这都躺多少天呢？躺够够的了，估计是。哎呀，儿子，爸爸一身呐。那是不是能吃点啥了？这回都拔了。就能吃点小米粥。啊，小米粥，我妈那天来拿的那个自己家小米，明天我给她熬点，完了送去。行，她买的也一样，那不好卖了。你妈回来了吗？没有。上哪回去？还没回来啊？对，不回正好，不回到时候就给他轰出去。我跟我爸穿双，我爸把人削他一顿。那就不回来，非得让待。掰开了，那你下来玩吧，整爸爸一身，行不行？可以吗？他那个
基因检测那个啊，大夫说就是，哎呀，他说的情况说还是做那个贵的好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往里衣服里面塞呀，整这埋汰。那咱也不懂，咱就听人家呗。啊，他说贵的那个是吃靶酱的啊。哎呀，别往衣服里塞，快点，不能往爸爸衣服里塞儿子，整我一身。完了，便宜那个是专做那个画什么啊啊啊，嗯，反正说那个就是那意思。爸不吃，爸爸就不爱吃这玩意儿，干不吃别的。啊，他那个就是，其实作用就是给你选药啊，看你适合哪个药啊。是啊，嗯，啊，飞一口行吗？你说你八十岁，七千多吧，七千六不七千八，你到时候再说。啊，那就活该花花吧，这些是不能报的，是吧？嗯。